不慌不忙是一种生活态度，遇到急事不慌张不是所有人都能做到，不经过人生历练，不经过岁月沉淀，很难做到豁达而笃定。不慌不忙是一种人生态度，是步履艰难的时候所表现出来的自信。人在胸有成竹的时候，自然会懂得按部就班。同时，小雅的妈妈是位商业精英，虽然经营一个有着千人规模的公司，但她的生活却非常简单，从不杂乱和焦头烂额。问起原因，她 80% 的时间用来工作，其余时间休闲娱乐，即使有很多事要亲力亲为，但她从来都是不慌不忙的样子，而且公司被她打理得风生水起。小雅妈妈的日子都是按照计划进行，早上6点一定会自然醒，到楼下的广场慢跑半小时，然后吃早饭，偶尔练练瑜伽。她一直很注重养生，家里备足了很多养生茶、中药，特别是在三伏天，晚上经常中药煮水泡脚。我跟小雅说，感觉你妈越来越年轻了，你俩更像两姐妹。通常情况下，人们会认为成功的人很忙，其实真正优秀的成功者都是清闲人，他们待人心平气和，遇事宠辱不惊。不慌不忙是大智大勇。三国演义中的空城计，很多人耳熟能详。诸葛亮因错用马谡而失掉战略要地街亭，魏将司马懿乘势引大军150,000向诸葛亮所在的西城蜂拥而来。当时诸葛亮身边没有大将，只有一班文官和2500名士兵在城里。众人听到司马懿带兵前来的消息，都大惊失色。诸葛亮登城楼观望后，竟然很淡然地披上鹤氅，戴上高高的冠巾，领着两个小书童，带上一把琴，到城上望敌楼前凭栏坐下，燃起香，然后慢慢弹起琴来。司马懿的先头部队到达城下，见了这种气势，都不敢轻易入城，便急忙返回报告。司马懿不信，自己飞马前去观看。离城不远，他果然看见诸葛亮端坐在城楼上，笑容可掬，正在焚香弹琴。左面一个书童手捧宝剑，右面也有一个书童手里拿着拂尘。城门里外，20多个百姓模样的人在低头洒扫，旁若无人。司马懿疑惑不已，于是令后军冲作前军，前军作后军撤退。虽然诸葛亮人少为患，但他心如止水，虽然司马懿人多势众，他却内心忐忑不安。在紧急情况和危难时刻，正是诸葛亮展现出的不慌不忙的大智大勇，吓退了慌乱的司马懿。兵临城下，临危不惧，沉着应对，才属于一个有军事才华将领的格局。考验人意志和胆识的时候，不慌不忙就是一种心理战术，沉得住气，才会做出科学决策，才会化被动为主动，化劣势为优越。不慌不忙能够反败为胜。历史上项羽失败于刘邦的原因说法不一，版本很多，其中一种论调受到高赞，项羽有勇无谋，必然在形势中表现为缺少坦然自若，他急于表现，想逞英雄实乃幼稚之举。刘邦和项羽约定，先入咸阳者为王。刘邦率先入关，不但没有骚扰百姓，甚至连关中的美女和财宝都未动分毫。这样悄悄的行动，表面在示弱，其实是老谋深算的实力派。而项羽急急忙忙地显示他主宰一切的霸王气，处处彰显自己的强势地位，相比之下，项羽的强势成了虚张声势。项羽不稳定的性格还表现在鸿门宴中，如果不是他优柔寡断，
或许历史就要改写。刘邦会示弱，不等于真弱，那是睿智。项羽虽强，却高调张狂，那是肤浅。不论什么时候，手忙脚乱，只会一错再错。唯有泰然处之，稳中求进，才能事半功倍。看到这样一则故事，某人得一宝贝，紫砂壶，夜必放床头。一次失手将壶盖打翻，惊醒起恼，壶盖击碎，留壶身有何用？于是抓起壶身扔到窗外。天明发现壶盖掉到棉鞋上，无损，恨之，一脚将壶盖踩得粉碎。出门见昨晚扔出窗外的茶壶完好挂在树枝上。冲动是魔鬼，遇事别急下结论，事情可能没你想的那么糟。如果时间来得及，为何不等等再说？有的时候，人是失败于自己的坏情绪，不急不躁，事情才会良性发展。往往是担心什么就会来什么。静下来，慢下来，弄清真相再定夺，才不会被自己的主观误导，让盲目牵着鼻子走。不慌不忙会助力一身好运。曾国藩一生都奉行为政以耐烦为第一要义。实际上，年轻时的曾国藩做事心烦气躁，他的老师唐建先生送给他一个字，静。之后，曾国藩每天都要静坐一会儿，思考为人处事、治学从政的体会和方法。尤其在遇到重大问题时，他更是不轻易做出决定。他往往点上一支香，经过几番静思，反复权衡，然后才拿出一个主意来。曾国藩说，凡遇事需安详和缓以处之，若一慌忙，便恐有错。盖天下何事不从忙中错了，故从容安详为处事第一法。整天慌里慌张的人难成大事，就是因为缺了静和安详的智慧。成功者一半靠努力，一半靠运气。好运气是留给那些井井有条的人，对于那些不能预见困难就急忙应对的人来说，失败是难以避免的，因为他们考虑不周，急功近利。人生需要不慌不忙，只有淡定自若，不为过去的失误而懊恼，不为将来的不确定而担惊受怕，即使身处风口浪尖，也会闲庭信步。很喜欢泰戈尔的《飞鸟集》中的一句话，不要着急，最好的总会在最不经意的时候出现，纵使伤心，也不要愁眉不展，因为你不知道谁会爱上你的笑容。人生的赢家都是稳中精进的人，因为他们走一步是一步，从不瞻前顾后，相信久久为功。愿你不慌不忙，神采飞扬。能够握紧的就别放了，能够拥抱的就别拉扯，时间着急的冲刷着，剩下了什么？原谅走过的那些曲折，原来留下的都是真的，纵然似梦啊，半醒着，笑着哭着都快活，谁让时间是让人猝不及防的东西，晴时有风，阴有时雨，争不过朝夕，又念着往昔，偷走了青丝，却留住一个你。岁月是一场有去无回的旅行，好的坏的都是风景，别怪我贪心，只是不愿醒，因为你，只为你，愿和我一起看淡风景。时间是让人猝不及防的东西。
晴时有风，阴有时。如果你也喜欢这篇文章，请点击订阅与分享，也可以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